事，今天夏天我抽个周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，累的，跟自己那种走路跑步完全不一样。已经不在乎自己脚下是什么路了。如果你自己走的话，你会更多的注意自己脚下是什么路。但他们自己已经顾不到自己的脚下了，是看着他们脚下有石头没有，他们的脚下有没有下坡，有没有上坡，要随时提醒他们。自己已经顾不上自己了，确实这样很辛苦的。我是第一次带，原来想象不出来他们怎么带的，这一次有体验了。现在是6点半，8点钟总要走吧。后面有34公里，也不那么简单的，因为人已经很疲惫了。刚刚走到后面，其实都有点晕晕乎乎的，也饿了。这个对，这个就这个 OK。今天我带你啊。おめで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Don't cry.